经常要拍服装产品，看过来，每一次拍新产品都要找摄影师、模特，这些成本都特别高，折腾了半天还不一定好。别慌，试试这个神器 High-Tech AI 帮你搞定一切，特别简单。丢张衣服图片上去，选择你想要的模特以及背景，几秒钟就能出大片，还可以换风格，随便调。不管你是大品牌还是小卖家，省钱又快，作品还巨好看。最好的是现在还能免费试用，手机上、网页上都能玩，新模型闹好，效果更牛。现在就去试试吧。